大家好，欢迎来到我的频道塔罗的第一语，我是 Nico 啊。那我们今天要占卜的课题是当下隐藏了什么对你们有利的信息。那在我们面前呢有3组牌，从左到右分别是第一组牌、第2组牌、第3组牌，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直觉选择和你们连接最紧密的一组牌。稍后的话我会做出一个解读。好，那我们现在可以开始选牌了。大家好，欢迎来到第一组牌啊。首先这张高塔牌啊，我觉得你们现在可能正在经历一个动荡期吧，险些失去打拼的一切。这个动荡期可能一部分人是因为客观上不可控的因素导致的，一部分人是因为没有意识到你们之前所拥有的一切东西，它其实是有一点可遇而不可求的。所以说在某种层面上，你们对于一些东西啊，你们可能就是认为它是理所应当属于你们的。但是当你们经历了这个动荡的阶段，你们会意识到很多你们曾经拥有的东西它是很珍贵的，它是不稳定的。那这个高塔呢，我觉得在动荡的过程当中啊，这个阶段它反而隐藏着机会。这个混乱它往往不是你们的敌人啊，混乱它是你们的朋友。有的时候混乱当中反而能够看到一个上升的阶梯，你们会发现你们在动荡和混乱当中的成长往往是最快的。所以说这种动荡的阶段里边，往往会有一股能量去承接着你们，让你们不往下掉。或者说当你们开始放任自己自由落体以后，你们会发现原来你们的脚下是有依托的。那也就是说你们的这种有的时候彻底的摆烂，或者说顺其自然，反而会有一股很强的能量承接住你们。可能是来自于你们身边的人，你们的家人，或者说你们之前为自己存的一笔钱，无意当中给别人的帮助，然后会回馈给你们。我觉得这张高塔它就是在试图告诉你们，吉人自有天相，你们能够熬过这一劫。然后第2张牌呢是逆位的愚人牌。逆位的愚人，我觉得你们现在可能被内心当中的一些执念蒙蔽了，让你们忽略了其实对你们有利的信号它已经出现了，但是呢你们可能没有去重视起来这样的一种就是对你们有利的信号。你们的身边可能有一些资源和机会本来可以利用，但是你们陷入到了一种大量的这种恶性循环的怪圈里边啊，不断的否定自己啊，就是有着很强的这种精神层面的内耗和情绪内耗，让你们没有办法接受顺其自然，也没有办法完整的平和的接纳自己的这样的一种表现啊。我觉得就是说既然已经出现了对你们有利的信号或者说转机，但是因为你们内心太过焦虑，反而忽略了这些有利的事情。所以说当你们感觉到你们的身体内部的某些东西正在枯萎，或者说一部分自我正在慢慢的凋零和死去的时候，你们也要相信新的东西在你们的体内安静的生长。所以说我觉得这个逆位的愚人就是你们现在可能需要去放下，你们内心当中有一个不断强迫你们自己的声音，它在不断的告诉你们，你们应该这样做，应该那样做，应该成为一个怎样的人，却忽略了你们内心当中那个最真实的想法。所以我觉得这组牌对你们有利的那些信息，如果你们要看到他们的话，你们必须先做回真正的自己，鼓励你们自己的生命用他自己的方式来完成自己，自己成全自己，自己成就自己，自己完善自己。那我们抽到的第3张牌呢是 Temperance 克制啊，2股能量交汇在一起啊，说明你们正在一种极端的情绪当中，想要寻求一种平衡啊，在2种极端的状态之间来回的摇摆，它意味的是一种能量的转换。你们也一点点的在从过去失败的经验当中转换成为是你们自身的一种教训，就是说你们过去犯过的错误不是来定义你们的，而是来指引你们的。当你们经历了这样的一些错误啊，走了一些弯路以后，你们会发现自己好像变了一个人一样，你们内在的自我已经有了一个脱胎换骨的转变，你们已经完成了一种自我的升级和迭代。就是说你们接下来会从内部打碎自己，再从内部把自己拼接起来，由内而外发生这种转变。接下来的话一定会有一个转运的过程啊，你们整个人的运势、状态、思维，包括你们对外展现出来的这种自我的状态，你们的风格都在经历一个蜕变。有一点什么呢，就是事隔3日当刮目相看，你们现在就是在完成这样的一种由内而外打碎自己，再把自己拼接起来的这个过程。而且呢它也是有关
关于你们未来，你们的未来，你们可能随时都会有一个新的想法、新的可能性从你们的大脑里边冒出来。而这个新的想法呢，就是不要错过它，因为它它绝对是对你们有利的，对你们接下来的发展有利的，因为它提供了一种全新的可能性，能够让你们把当下所拥有的优势发挥到极致。那么第4张牌呢 ，Eight of Swords 啊，宝剑8，我觉得就是你们现在有一点点，好像就是有一点点用这种麻木和冷漠来保护自己的感觉啊。你们有一点刻意的想要把自己抽离出来，有一种灵魂被抽干的感觉，但是我觉得你们的心，你们的内核依然是在温暖的热烈的跳动着，只不过你们不愿意把自己的这种热情展示出来，因为你们会害怕自己的热情得不到回应。但是我觉得这种热情它不是用来得到回应的，因为你们热情本身就是对自己的一种回应。我觉得你们之前可能用这样的一种麻木的方式，机械的活着，可能是因为你们受到了一些伤害，就刻意的钝化了自己的感受，可能是关于你们过去的付出没有得到回报，所以说你们选择用这样的一种方式来逃避和麻痹自己啊。但是我看到的是，在你们的这样的一种麻木之下，那颗心依然是在热烈的跳动着的。所以说你们依然可以选择用自己内心当中的这种爱来拥抱自己，甚至是拥抱整个世界，用这种方式去对抗整个世界的荒谬和虚无。那我们抽到的这张牌呢 The Wise One 啊，你们可能忽略了在当下的这个环境里边有一个人，有一个长者，或者说你们身边的一个人，他有着一颗老灵魂，他有着很多的阅历和经验，能够给你们提供一些指引和建议。那这张牌你们在接下来可能会有一个家庭的会议吧，你们会把你们的想法和身边最信任的一些人分享，然后你们会得到一些正面的反馈、鼓励，甚至是你们会和一个有智慧的长者交流啊，他3言2语可能就能够解决你们长久以来的困惑。你们会和这个长者啊、老灵魂对话，然后这个对话呢，它也是能够帮助你们走出困境的。那我们抽到的这张牌呢，星币1啊 ，Ace of Pentacles 啊，你们的身上长出了枝干，结出了果实。也就是说，你们在默默无闻的做着一些事情的过程当中，其实已经悄然的来到了一个收获的季节。你们没有意识到，原来你们已经走了这么长的一段路了，甚至是你们还没有意识到你们身上所绽放出来的巨大的潜力和价值啊。我觉得你们身上的这种果实代表的是你们现在的自己已经开始逐渐的在发光了，逐渐的让自己变得丰盛。从这张星币1，其实我看到的是一个稳定而强大的内核，就是当下对你们一个隐藏的有利的点，就是你们现在已经能够静下心来，踏踏实实的做一些事情，就是像一棵树一样，就是扎根在原地，不会去追赶什么浪潮和热点，因为你们已经找到了自己的节奏啊，你们哪儿也不去。这个星币1其实它也象征的是不到处乱跑，就守在自己最擅长的那个领域当中，默默的耕耘，然后等待收获。对你们有利的一个信息就是，现在你们似乎已经真正意义上的能够定下心来去做那件最重要的事情了。那件事情是什么？你们内心当中已经有答案了。而这张逆位的权杖8呢，我觉得还有一个对你们隐藏的有利的点，就是有某种东西正在离你们远去，某种阻碍你们的力量，或者说人，或者说某种有毒的关系正在离你们远去。当你们找到了自己的节奏以后，他们就是你们会对之前不断消耗你们自己的某种关系和事情选择无视，就好像是之前的你们一直在被诱惑着去参与到一些无效的社交和活动当中啊。那个时候的你们看起来是没有自我的，你们只是努力的想让自己融入到一个集体当中啊，去看起来和别人一样。但是我觉得当你们能够找到自己的意义和使命的时候，你们内心当中已经有了一个答案了，然后那些诱惑它就会自己消失掉。就像是当你们找到了自己在当下最重要的事情的时候，你们可能会发现你们会失去一些朋友，或者说会失去一些东西啊，人际关系。但是这也并不是一件坏事，因为告别错的才能够遇到对的。有一些东西就是在浪费你们的时间。当你们找到了自己的节奏、秩序和方向以后，其实我觉得你们就没有那么强烈的想要渴望外部世界的认同了。因为你们之前的一些人际关系，其实本质上就是你们为了想要证明自己
去刻意的去发展的一些人际关系，其实那种人际关系对你们来说并没有很大的帮助啊。那么这张逆位的星币国王啊，我觉得在当下还有一个人是想要帮助你们的，他手里有一个礼物要给你们，但是他现在还在观察你们，他们怕你们自尊心太强不肯收下这份礼物，所以说僵在了一个地方。我觉得接下来可能会有一个契机让他把这份东西送到你们的手上，对于你们来说是雪中送炭。有一个人一直都在关注着你们，有一个人知道你们现在在经历着什么，他只不过在等一个合适的时机，他很了解你们，他一定是你们身边的一个人，或者说来自于过去的一个人，他知道这个东西如果直接给你们，你们可能不会收下，你们有着很强的自尊，你们不允许自己这样做，他可能会以一种非常巧妙的方式来帮助到你们，这种帮助可能是直接的帮助啊，比如说金钱、资源、人脉，或者说当下你们很需要的一个机会啊，他会用一种间接的方式来帮助到你们。那我们抽到的这张星币9呢，当下的话呢，对你们有利的一个东西呢，其实就是你们内心当中的某种想法，它正在悄悄的生长，它现在还很脆弱，但是你们不要就是急着去否定它，你们很容易去否定自己，就是在一件事情还没有开始之前就阻止自己，就不要丢掉自己内心当中的那些理想，对，他们很脆弱，需要呵护。当你们把这个想法转化成一种行动力，就是一开始先迈出一小步，做一个试探性的改变，然后这个小小的改变就会不断的积累，一旦开始你们就不会轻易的停下。所以我觉得这个星币9啊，你们之前可能陷入到了一个进退两难的困境里边啊，就是因为你们的这种想法太过于理智和成熟，就是你们太过于清醒和通透了。就是当我们想要破解一个什么东西的时候，比如说我们想要破解一个棋局，就当我们容易把这个事情想得太过于复杂，但是我们会发现往往破解棋局的那一招，它就是最简单的一招啊，最简单也最真诚最有力量，有一种大道至简的感觉在里边。所以说破解之道往往是很简单的，你们的问题就在于你们容易把简单的事情想复杂，但是忽略了那些最简单的方案才是最有力量的，最行之有效的。也许迷宫的出口它不在远方啊，它就在你们的身边。那我们抽到的这张 possibility 啊，它就是一张建议牌，代表的是一种新的人生的可能性正在孕育。这张牌也是我们整组牌唯一有颜色的一张牌啊，它就代表的是一个出口啊，一个新的希望，有一束光正在照进你们的生活。生命的意义它就在于探索更多的可能性，不要给自己设定天花板和框架。你们的人生正在出现一个新的出口，或者说新的可能性的大门正在向你们敞开。永远不要否定自己的可能性，你们会成为自己的创造者，你们会创造出自己人生当中新的可能性，你们可以塑造成任何你们想要成为的形状，不断的更新自己内在创造过程的一部分。你们的身体里有太阳和月亮，你们也可以像天上的星星一样闪闪发光。好，那这就是我们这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非常感谢大家的收看，你们的支持就是我最大的动力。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大家好，欢迎来到第二组牌。那第二组牌，首先我们抽到的这张战车啊，我觉得当下的这个环境呢，对你们有利的一点就是，可能在这个环境当中隐藏了一个人，这个人你们可以和他达成合作，强强联合。你们一直以来都习惯于单打独斗、孤军奋战，自己的问题、自己的事情自己解决。但这个战车呢，有一些事情或者说问题，其实超出了你们的能力。这个时候，你们就应该联合一些其他的力量。弥补你们的劣势，其实它就是需要你们去学会借助别人的力量或者说工具来帮助你们快速的通过一些挑战和考验。那有一句话就是君子性非异也，善假于物也，就是说会不会利用工具借助别人的力量来达到你们的目的，或者说产生一个合作来帮助你们更快的通过一些挑战和考验，是你们区别于别人或者说拉开差距的一个非常关键的因素。我觉得在这个过程当中，你们可能忽略了这种你们的表达能力或者说沟通能力的重要性。你们以为有些事情你们自己能够解决，但是如果你们发现你们自身更善于表达、更善于沟通的话，有些事情甚至不需要你们出马。
有一些人他就能够直接帮你们搞定，而且效率更高，速度更快。然后呢，这张宝剑七，它其实是在一个黑暗的环境下默默的做着一些事情和努力，就是在别人看不到的地方，你们自己在默默的努力。我觉得这个你们是可能是有一种刻意把自己的身份隐藏起来，而对你们有利的信号呢，就是说我觉得在晚上的时候，只有晚上的时候你们才能够彻底的让自己安静下来，或者说晚上的时候你们做的一些事情能够取得事半功倍的效果。我觉得就是现在对你们有利的就是你们要利用好晚上的这个时间来实现这个弯道超车，而且你们在夜晚的思考是有回声的，就是说你们接下来可能在夜晚会做出一个很重要的决定和改变，而这个决定和改变对你们接下来的发展是有利的。那我们抽到的这张宝剑二，我觉得在当下环境当中隐藏的一件对你们有利的事情，其实是有一个能够帮助到你们的人，但是如果你们不去主动的说出你们现在需要什么，那么这个人可能他不知道你们需要怎样的帮助。所以说我觉得这张还是有点什么呢，有一些东西你们需要去主动的争取啊。会哭的孩子有奶吃，你们必须要说出自己的问题才能够有人帮助到你们，而不是一个人在那里闷头去解决问题。大胆的说出你们的想法，当然我知道它是需要勇气的，但是你们需要和这个世界有一个更为高效的沟通的渠道。那宝剑二的话呢，就是说明在接下来在这个环境里边有一个人，他能够给到你们一些东西、资源、工具能够或者说是一个武器，一种方法论，能够帮助你们快速的解决问题。但是前提是你们需要主动，有一些机会或者说方法，你们不主动就得不到它们。你们可能习惯于那种被动的等待，包括社交是被动的，解决问题也是被动的，不到万不得已的时候，你们可能就会一直把问题拖着。但是一旦你们能够主动起来，你们会发现很多对你们有利的信号或者说机会都会显化出来。那有一句话就是被动就会落后，被动就会挨打，你们一定要主动的去掌握自己的命运。那么第四张牌呢，圣杯八，你们在接下来可能还会逼着自己去离开一个环境，或者说逼着自己摆脱某种依赖或者说坏习惯。你们可能没有意识到，就是你们运势的转变，首先是你们要去到一个对你们有利的环境当中。也就是说你们现在所处的这个环境你们可能受到这个环境的负面的影响会多一点，或者说有某种习惯在这个环境当中就是没有办法去戒除掉，你们必须要换一个环境才能够戒除掉那个坏的习惯。所以说我觉得你们接下来就是要下定决心要么是离开环境，离开某种矛盾的关系，要么就是下定决心去戒掉某个坏习惯。一开始可能会很痛苦，但是未来的你们一定会感谢你们接下来做出的这个决定的。而且呢，这个逆位的权杖王后，我觉得它有点像什么呢？三思而后行，就是你们很容易鲁莽的、冲动的去做出一些让你们感到后悔的事情，但是你们有的时候会发现，在一些特定的事情上面不做的效果会比做的效果要更好一点。如果你们一直都在3天打鱼2天晒网，什么都想做一下，什么都想尝试一下的话，那结果就发现自己原来在原地踏步3分钟热度，浅尝辄止。但是你们如果能够专注在一件事情上面，你们会发现原来你们自身的这种专注力的提升会让你们专注的这个事情取得一个快速的发展。所以说逆位的权杖女皇，它有一种有的时候呢，就是不做会比做得到更好的回报，或者说让你们专注在一件事情上面，就不要跳来跳去，然后努力的把这件事情做好，做到极致。那这张权杖王后紧接的就是这张圣杯八，我觉得这2张牌它是有联系的吧，就是你们先逼着自己去到一个新的环境、新的状态和新的篇章，然后再在某件事情上面全力以赴。那这种改变对你们当下的你们来说其实是最有利的。你们专注什么，你们就会显化什么。有的时候我觉得可能当下一个对你们有利的点就是你们忽略了，你们一旦全力以赴专注在某件事情上面，这个过程能够本身就会给你们带来巨大的回报，你们低估了自己的专注的这样的一种巨大的威力和能量。所以说有的时候生活会把你们摇来摇去的，但是你们还是要找到自己的轴，
永远专注在自己喜欢的事情上面，专注在自己认为对的事情上面，那时间就是答案，时间会给你们答案的。我们抽到的这张女祭司啊，当下对你们有利的其实是有一种你们对自己的迷之自信吧。我觉得它可以把它称之为是一种内在的灵性智慧，就是你们内心当中有一个声音在不断的反复的提示着你们，你们可以从这样的一个困顿的煎熬的低谷当中走出来。这个声音其实非常重要，你们往往忽略了你们内心当中对于就是自己对自己的暗示所产生的巨大的力量，能够不断的在鼓励你们的这个声音，它会在接下来让你们它会在你们的内心深处变得越来越强烈。不要打压这个声音，也不要否定这个声音，不断的用这样的一种自我暗示的力量去肯定自己啊，你们就会发现在这个过程当中你们会变得越来越好，就是会一步一步的慢慢的往上爬。你们要相信这种自我实现和自我肯定的力量，而且呢，你们对于自己的这种肯定还有接纳，它是一种信仰，一种心态，一种精神力量。当我们面对挑战的时候，我们反复的暗示自己，就可以激发出这样的一种强大的信念，帮助我们度过难关。你们要相信啊，你们会有这样的一种关关难过关关过的坚韧啊，还有这种步步难行步步行的勇气，你们会完成这种自我超越。而且呢，在你们的这样的一种自我信仰和自我力量的这种加持下，你们会达到或者说完成那些看似无法完成的目标。而这张逆位的圣杯国王呢，我觉得在当下的这个环境当中啊，一个对你们有利的点就是还隐藏着一个很温柔的人，他在默默的关注着你们，支持着你们。他的这种爱呢是内敛的、沉默的、无声的，他其实一直都是你们的一个依靠吧，能成为你们的一个靠山，或者说一直都是你们的一个避风港。他的存在可能时间太久啊，会让你们觉得这个人的存在他是一种理所当然，你们可能忽略了这个人啊，这个水象特质的人在你们生命当中的重要性。其实我觉得这张牌也是在提醒你们珍惜眼前人，不要忽视那些在你们身边真正的默默陪伴着你们的人，支持着你们的人，他们的那种温柔的力量永远都是你们的依靠。而我们抽到的这张权杖王牌啊，当下你们可能正在打破某种东西啊，就是某种东西正在破壳而出，从内部打破，就是你们会完成一种新生重生，可能会否定过去的自己做出的一些事情或者说决策，然后修正某个错误，变相的肯定现在的自己。而且呢，权杖王牌就是在当下环境当中对你们有利的信息，就是如果你们能够打破这种长期的半封闭的状态，打破一种旧的模式，你们就能够迎来一种新的人生。所以说对你们有利的信息就是它是关于你们的自我重构的，长期构建的自我价值和自我认同会被打破，然后重塑。那我们抽到的这张星币骑士呢，我觉得当下对你们有利的一个点就是你们一旦完成了这种自我重构啊，这个环境其实就会变得很稳定，或者说呢，你们的心是怎样的，你们周围的环境就会是怎样的，你们看到的世界就是怎样的。我觉得首先是你们让自己那个飘忽不定的心安定下来了，那周围的环境也会变得安稳下来，接下来会显化出一个很稳定的环境，能够让你们踏踏实实的完成手上的事情。我觉得你们可能忽略了那种长期的自我建设带来的一种价值，而这种价值对你们当下的发展来说是非常有利的。那所以说这种东西被隐藏起来呢，我觉得就是当我们抽到这组牌，我们看到的是那些看起来更笨重的方法和策略，有的时候往往它才是最奏效的。所以说星币骑士的话呢，它也对应的是一种笨拙的重复的练习，反而是更有效的。简单的事情重复做，重复的事情认真做啊。这个时候时间其实不是你们的敌人，时间是你们的朋友。那这张牌就告诉你们，那个被隐藏起来的信息啊、规律啊，就是不要尝试着走捷径。其实风景不在终点，风景都在路上啊。经历本身才是你们最大的财富。而我们抽到的这张牌呢，黑月莉莉丝，Black Moon Lilith Misery。这张牌呢，我觉得可能在接下来的这种环境的变化，你们可能会尝试着从一个黑暗的环境当中走到阳光下，可能会暴露出一些潜在的问题。但是呢，其实这是一件好事，因为主动的暴露出问题，你们就可以一点点的去拆雷，一点点的去解决它。
会有一些谎言被戳穿。对你们最有利的一个趋势呢，就是当一些谎言，有一些人对你们的谎言被戳穿以后，你们能够看到一些事情的真相和本质，能够帮助你们做出更好的决策。你们之前可能一直就是在一些事情上面被蒙在鼓里边，那接下来会有一股力量把那些虚假的东西全部都曝光出来。你们沉睡已久的野心已经觉醒啊！在接下来那些虚假的东西被曝光，你们会得到一张关于未来的地图，找到真相，找到你们未来的路径。并且戳穿一些谎言之后，我觉得你们才能够对未来看得更加的清晰啊！把那些浮光掠影的海市蜃楼的东西全部都戳破，然后你们就会来到一个正确的人生轨道上面啊！而且呢，在这个过程当中，其实你们也不需要问自己走的每一步是不是正确的，因为每一步路，它不是说每一步路都是正确的，也不代表最后的那个结果它一定就是对的。所以说不要强迫自己，就是好像每一步路都要是正确的，那它本身就是一种理想主义和完美主义。你们越是追寻这种完美主义吧，甚至是那种极致的极端的完美主义，你们就越有可能走向歧途。反之，如果你们能够追求一种就是你们不去追求一种极致的完美主义，不去强迫自己，去要求自己把每一步路都变成正确的路，而是你们在走的过程当中能够顺势而为，遵从自己内心当中的那个声音。其实你们能够隐约的感觉到你们的这个大方向它是对的。那这个过程当中啊，即使你们走错，即使是走错几步路，其实也不会影响最终的那个结果。你们要有这样的一种心态，你们越是能够拥有这样的一种心态，你们就越接近你们想要达到的那个目标。好，那这就是我们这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非常感谢大家的收看，你们的支持就是我最大的动力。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大家好，欢迎来到第三组牌啊。首先第三组牌我们抽到这张 Knight of Swords 宝剑骑士啊。我觉得在当下的这个环境当中，一个隐藏的对你们有利的信号，就是你们内在的某种很坚硬的能量正在被唤醒。也就是说，它显化的是一种很坚定的决心，你们可能比你们想象的要强大很多，可以理解为你们已经决定打算定下一个计划，燃起一个目标，从而决心为此耕耘。我觉得在这组牌里边，对你们最有利的一点就是你们有拥有一切的决心，也有能够粉碎一切的决心。现在的你们正在全副武装。我觉得这组牌呢，是这三组牌里边决心最强的，你们的渴望也是最深刻的。这张宝剑骑士它有一种很强的统领力，不仅仅是主导你自己，还能够影响到别人。假如说有一件事情你们想要把它做好，如果你们能够发挥出120%的这样的一种专注和能量，就代表的是只要你们能够全力以赴，没有什么事情是你们攻克不了的。第二张牌呢是逆位的圣杯6。我觉得当下你们可能忽略掉的一个对你们有利的信息，就是有一个人可能他一直都在做着一个对你们有利的事情，但是你们没有意识到，或者说你们把这个人对你们的好当成了一种理所应当的事情。而且呢，我觉得你们可能没有把来自于你们身边的一些人对你们的帮助真正意义上的转化成为你们自己的力量。可能一方面是你们比较自我，活在自己的这个世界里边，以至于你们身边本来有很多可以调动的资源，但是因为你们有着太强的自尊心，你们凡事都想着靠自己，反而让你们忽略掉了很多有利于你们的资源和人脉。我觉得你们的身边就是说这种资源你们没有把它利用起来，是一个很大的遗憾，或者说你们太习以为常了，也有可能是你们不屑于去利用这样的一种资源，你们没有把自己所拥有的优势发挥到极致。但是其实这些东西它是有利于你们的，你们接下来可能需要去放下身段，把这些资源整合、收集、利用起来。我觉得只要你们能够去寻求一些帮助啊，你们的人缘比你们想象当中的要好很多，有非常多的人愿意帮助你们，因为你们可能之前做过的一些事情是不求回报的，你们一直都在利他，不断的利他主义。那么你们的这种利他呢，其实就是一直在给你们
长期积累了一个非常好的口碑。而且呢，第3张牌权杖女皇，我觉得这张牌是你们之前太好说话了，就是你们一直都在帮助别人，但是忽略了你们自己的利益。这张牌就是在试图提醒你们，你们要变得硬气起来，就是你们可能需要去拒绝一些无理的请求。你们之前一直都在刻意的压制自己真实的需求和感受啊，但是我觉得权杖它是一种保护自己的能量。权杖女皇她是可以主导自己的需求和感受的，自己掌控自己的需求和感受。那么而且呢，我们抽到的这张宝剑一啊，你们可能低估了你们自己真正的能力和天赋啊，真实的你们比想象当中的还要更加的强大和优秀。我觉得当下的环境当中隐藏了一部分你们自己真实的能力，你们没有把它释放出来，是因为你们从小到大可能接受的是那种打压式的教育，你们总认为自己是不够优秀的，不够好的，但是其实你们真实的自我比你们想象当中的要优秀很多。那么这张逆位的权杖七呢，我觉得可能是你们之前经历的一次失败，让你们错过了一次机会，但是这只是一个小的铺垫，因为在接下来会有一个更大的胜利在等着你们。也就是说，当下隐藏起来的对你们有利的信息就是，你们之前的那次失败呢，其实是能够让你们吸取一些经验和教训，它对你们接下来要迎接到的那个更大的审判和考验是有帮助的。它能够提高你们接下来通过那个更大的审判和考验的成功率。也就是说，你们之前的小的挫折和失败对你们是有利的，它能够让你们变得清醒起来，能够让你们有一种危机感，能够让你们有一种警惕的意识。你们会常常发现啊，在一个重大的考试之前，如果一个人他的发挥和表现特别的稳定，没有任何的问题，那么他可能在真正的考试当中会出现，或者说突然的发现一些没有暴露出来的问题。如果你们之前经历了一次小的失败和打击，反而能够让你们以一种更加审慎的心态去对待接下来那个更重要的事情啊，这反而能够提高你们的成功率，所以说这对你们来说是有利的。而这张逆位的月亮呢，我觉得这张牌也很特别啊，它对你们有利的是一种被隐藏起来的直觉和第六感。接下来如果有一个考试，或者说很重要的这样的一个对话签订的一个契约啊、合同啊，可能会有一些突发的状况来打乱你们的计划。但是呢，这个逆位的月亮就是在试图告诉你们，当你们就是有一些混乱的能量进入到打乱你们的计划的时候，你们内心当中的那种灵性的直觉和第六感就能够帮助你们度过那种危机。越是在这种危机的逆境当中，你们就能够越快的觉醒，就能够爆发出越强大的能力和你们的天赋啊！我觉得可能你们甚至可以刻意的把自己安排在一个有一点危机感的氛围和环境当中，在你们的生活当中加入一点点竞争。那这个时候呢，你们反而会变得就是它能够有利于你们去通过某项考试，因为它能够把你们自身的这种能量激活。所以说这张逆位的圣杯国王呢，我觉得你们可能就这张牌它是有一点特别的，就是你们要适当的释放出自己内心当中有一点黑暗的有侵略性的那一面，你们之前一直都太过温柔了，那释放出来的这个黑暗的有侵略性的一面，就是会让别人感受到一种不太好惹的能量，这会让你们的生活亲近很多。就是有很多人他会来骚扰你们，但是你们感受到了这样的一种有一点暗黑的能量之后，感受到了你们的这种不好惹的气息之后，他们就会敬而远之。就是说你们释放的这种暗黑的特质和强硬，其实能够给你们带来一些好处，就是不要再让自己默默的承受委屈，或者说逆来顺受，要让自己变得强硬一点。当你们感觉到被质疑、被冒犯、被伤害以后啊，你们允许将自己一部分攻击性向外释放出去，给自己松绑。那么这种内在的有一点自我的暗黑的特质啊，它会让你们对自己有一种抽刀断情欲的感觉，就是让自己狠下心来去做一些事情，才能够做到断舍离，才能够达到一些看似无法完成的目标啊。就是说必须有一个狠心的过程，不然有一些事情是没有办法解决掉的。因为目标很大，不是一般人能够承受的压力和重任，可能会涉及到一个比较大的这样的一个群体啊，你们在这个群体当中需要有一个竞争，需要脱颖而出。
所以说这个狠心的过程其实也是在强制自己先去付出，而不是总是畏首畏尾，又或者说瞻前顾后。那么这张权杖五呢，其实就接下来对你们有利的一点是会有一个很好的时间窗口能够让你们安心的往前冲。然后第二张牌呢，这张逆位的审判，我觉得对你们有利的一个信息也是在某个就是有一个迫在眉睫的事情可能会被推后，你们会意外的发现在某个截止日期的这个时间当中，你们可能会感觉有一点来不及了，然后你们就突然的发现这个事情它会被推后，会被延迟，然后你们会发现就莫名其妙的多了一些时间和空间去准备。那这个是对你们有利的一个信息啊，它可能会被释放出来，突然松了一口气。那我们抽到的这张独角兽神谕卡呢，它带来的是 growth 啊，它是一种成长啊，就是你们在经历了失望以后，在经历了挫折打击以后，你们才能够真正意义上的成长啊。快速成长的前提也是要先承认自己的不足，要么克服掉自己的不足，要么回避掉自己的不足，充分利用自己擅长的优势。你们接下来会走上一条独立成长和独立生活的路。你们的成长需要穿越痛苦啊，学会从痛苦当中去回收能量，不断的自我疗愈和成长。而在这个成长的漫漫的旅途的过程当中，你们要找到自己的意志、自律和节奏，找到当下最重要的是爱最重要的人，就不要再纠结过去的那些种种是非了，你们要往前看。没有人能够回到过去重新活过，但是你我都可以从现在开始决定我们未来的模样。好，那这就是我们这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非常感谢大家的收看，你们的支持就是我最大的动力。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